后再分产首玉曝光，助王文洋增4593亿。台讯双周刊最新一期独家披露，台塑集团已故创办人王永庆、二房长子王文洋对父亲王永庆与叔父王永在生前于海外信托，市值高达约4593亿元台币的百慕达四大基金的增产诉讼，出现重大转折。财讯报道，王文洋向百慕达最高法院递交叔父王永在于2011年前后亲笔写的手谕遗嘱，作为呈堂证据。手谕中提及，王永在海内外所有资产的一半由大房与二房平分后，其余再由两房子女们均分。原本王文洋为了增产，自2009年起在美国、百慕达与香港等地诉讼，主张信托无效，应由他出任遗产管理人。不过在美国的诉讼被驳回，在香港的诉讼也预期失效，只剩下百慕达法院的官司还在审理中。现在王文洋改变策略，主张海外信托由父亲与王永在成立，并交出手谕。亲近王家人士分析，因此希望透过手谕塑造出王永在拟将海外信托归还各房的氛围，进而影响法院将原本信托的基金判决给王家第二代。为王永在的手谕却由王文洋递交给法院，而且手谕要求王永在大房与二房平分资产，也意外揭露王永在二房周友美与王文洋结盟的可能性，甚至吹起王永在家族大房与二房的争产号角。对此王家人士均低调不愿回应，律师则表示，王文洋光凭叔叔的手谕想打赢海外官司难度很高。我们是认为王永在的手谕其实是他自己财产的事情，是他要证明王永庆的财产可能还算太薄弱，如果要证明他的主张应该还是要更坚强直接一点证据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实名当记者，全民做公益，独家爆料给苹果及法院，照片1000元，影片2000元，就等于一家慈善机构不爆料我捐款。